国民党立委江慧珍办公室突然收到十张内容相同、来路不明的恐吓传真，针对马总统和他的家人死亡威胁，还恐吓了前院长江宜桦、国民党政策会执行长林鸿池等人的家人。江慧珍已经向警方报案，追查传真的来源。总统府则强调会加强国安保护。国民党立委江慧珍办公室五号上午8点多，连续收到十张内容相同的恐吓传真。内容针对马总统及其家人用不堪的字眼做死亡威胁。我们大概就了解了一下，我们附近的几个委员的办公室有没有同时也收到这个，因为内容是觉得真的蛮恶心的。这个人其实他对于新闻时事的一个敏感度其实是很高的。由于信件内容还涉及攻击女性以及挑起族群对立，恐吓对象也包含行政院长江宜桦、国民党政策会执行长林鸿池以及立委吕学章等人的家人。以他里面文字里面对于整个社会充满了仇恨，所以他就像一颗不定时的炸弹。吕学章表示会请办公室注意，也请总统府多注意总统的人身安全。总统府强调会加强国安保护，辖区警方则表示会积极侦办。我们会持续依照现有的维安规格，以加强跟提高警觉，也会配合治安单位做后续处理。现有的线索去掌控啊，而且也已经入案在侦办，这是一个事实啊。由于上个月底才发生台北捷运随机杀人案，担心恐吓信也会引发扩散效应，警方表示将会依照通联记录追查传真来源。记者陈嘉欣、庄志成台北报道。